请一位指挥使青龙接旨。 恨的是算不清的账。我要你帮我做件事。你要我做的事，我一定会做。不管你是骗我，或是不骗我。天地虽大，谁的大最快？ 就谁称霸，我们可以合作。你还不是一样，把自己哥哥给杀了。大事已了，我会下来陪你。青龙。 要是我们能站在战场的同一面，那该多好！可在倒下之前，谁挡我，他就会先倒下。你已经利用完我了。